没想到 baby 的哭戏都能赢得这么彻底。我老师对我来说就像，他是一个恩师，然后他教了我很多表演上的东西。我进这个圈子，我没有学过演戏。我不可能怪他一辈子，他一直在一个做梦一样傻子。在天边吹过胭脂，弹了一下夜星空里侧脸，犹记得清风撩拨心弦，树下的味道是你微笑，我捧着月亮偏爱无恙，去更远的地方见更亮的光。我多想回到那个夏天，蝉鸣在天边吹过胭脂，弹了一下夜星空里侧脸。